大家好，我是我们海洋声天籁音乐会的主办方王芳。大家听到我们的音乐，可能理解的范畴都不一样，但是音乐它真正的魅力呢，其实它有不同的纬度和属性。我是三强，是新乐团的主创。这次呢，我们带来了很多跟中国传统文化有关系的乐器，有很多都是中国的非遗乐器，包括我演唱的，还有非遗的笑。我是石方，是个音乐人。我用的部分呢，主要是钢琴和古琴。钢琴88个键，排列很整齐，很标准，所以它是一个很精准的理性的表达。但古琴呢，它没有品，没有绝对的音准，没有绝对的节奏，所以它是偏感性的。我们更希望的是整个乐团的表达里边，这两个部分都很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刚，主要是从事箫的演奏。箫是咱们中国非常传统的，并且历史非常古老的一个乐器。那么它也是真正的具备这种，就是说特别能倾诉心声的一个乐器。然后还有尺八，这也是来源于我们中国唐代。尺八的声音呢比较空灵，能够代表了中国文化的核心的那种寂静啊。有中国的乐器啊，甚至还有西方的乐器，包括摇滚乐里头的电贝斯。也是国内比较知名的一个音乐人啊，这个陈小虎老师，他也是曾经跟窦唯啊，跟这些大的乐队合作过啊，还有支援的吉他。这一次是我第一次大量的使用一个效果器，它叫延迟效果器啊，然后它产生了一个就是一浪一浪的一个这样的感觉。就很丰富，并且还能够无差别的还能融汇在一起，就很有意思。通过各种乐器流动出的这种声音之美呢，能够打动我们的生命更美好本质的部分。我们乐队里头这次的音乐会90%以上几乎都是即兴的，就是在现场我们没有经过排练，就全凭个人的基本功，在这个基础上进行即兴的灵动的创作，现场的发挥是有点挑战的，尤其是一个乐团。然后又没有谱子，就是我们想用这种当下的能够自然天地链接的，观众就是我们那个五线谱的上面那个音符，他也不懂得跳动，观众给我们的反馈，然后就糅合在我们这个乐团里头的思维里头，就通过我们的手，通过我们的声音来表达出来，这个音乐才是最有力量的。海水、海洋，它本身都是被誉为生命的摇篮。那连理呢，代表着心与心的联动和归属。由此，我选择了在连理岛这个岛上去进行一场美妙的海洋声天籁音乐会。这个海洋声就是代表我们在这个蔚蓝的海岸上，想借有这样的一场自然的这样的属性的音乐会，表达我们对观众的这一份祝福和爱。我们在这场音乐会当中有茶有音乐，茶与音乐的结合是我接下来希望传递下去的。茶在几千年已经完成了它的物质属性的传播，但是此刻茶的再一次的繁荣昌盛，需要完成它精神和思想的传递。我们希望借由一杯中国茶，把美好、幸福
来自于精神属性的东西传遍全球。因为大家现在需要更多的心灵的疗愈，因为现在各方面的压力都很大，都需要一个出口。那音乐就是非常好的一个出口。因为音乐它只是社会的一个缩影，我们可以从这里边悟到一些东西，明白怎么用心与对方与整体交流。如果能把这一份感悟用在我们社会的其他地方，那相信人与人之间整个社会会和谐很多。首先，它是来自于生命本质的流动，它是对艺术真谛的表达，而我们希望通过音乐会真正的去表达艺术的本质和它的属性。